罗千尼巴，罗千尼巴，动物，索恰，动物，索恰，不是，马雷，不是，马雷，这不是家畜，的狗畜马雷，这不是家畜，的狗畜马雷，这不是乳牛，的把畜马雷，这不是乳牛，的把畜马雷，这不是公牛，的狼狗马雷，这不是公牛，的狼狗马雷，这不是母牦牛，的吉马雷，这不是母牦牛，的吉马雷，这不是牦牛，的亚马雷，这不是牦牛，的亚马雷，这不是水牛，的马嘿马雷，这不是水牛，的马嘿马雷，这不是马，的大马雷，这不是马，的大马雷，这不是骡，的这马雷，这不是骡，的这马雷，这不是驴，的蹦姑马雷，这不是驴，的蹦姑马雷，这不是山羊，的拉马雷，这不是山羊，的拉马雷，这不是绵羊，的鲁马雷，这不是绵羊，的鲁马雷，不是吗？马雷贝，不是吗？马雷贝，这不是肉食动物吗？的尖身马雷贝，这不是肉食动物吗？的尖身马雷贝，这不是狮子吗？的森格马雷贝，这不是狮子吗？的森格马雷贝，这不是老虎吗？的大马雷贝，这不是老虎吗？的大马雷贝，这不是豹吗？的西马雷贝，这不是豹吗？的西马雷贝，这不是草豹吗？的bun马雷贝，这不是草豹吗？的bun马雷贝，这不是熊吗？的东马雷贝，这不是熊吗？的东马雷贝，这不是皮吗？的这蒙马雷贝，这不是皮吗？的这蒙马雷贝，这不是狼吗？的江吉马雷贝，这不是狼吗？的江吉马雷贝，这不是狼狗吗？的基江马雷贝，这不是狼狗吗？的基江马雷贝，这不是狐狸吗？的瓦莫马雷贝，这不是狐狸吗？的瓦莫马雷贝，这不是远汉猴子吗？的巴坦彪马雷贝，这不是远汉猴子吗？的巴坦彪马雷贝，这不是龙吗？的竹马雷贝，这不是龙吗？的竹马雷贝，这不是蛇吗？的菊马雷贝，这不是蛇吗？的菊马雷贝，马雷马雷，不是不是，马雷马雷，不是不是，这不是螃蟹，的迪辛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螃蟹，的迪辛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蝎子，
迪迪巴拉扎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蝎子。迪迪巴拉扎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巨蟹。迪拉鸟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巨蟹。迪拉鸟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壁虎。迪张巴给雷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壁虎。迪张巴给雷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四脚蛇。迪加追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四脚蛇。迪加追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草食动物。迪里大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草食动物。迪里大马雷马雷，这不是鹿。迪夏娃马雷马雷，这不是鹿。迪夏娃马雷马雷，这不是麋鹿。迪卡夏马雷马雷，这不是麋鹿。迪卡夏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蛇。迪拉瓦马雷马雷，这不是蛇。迪拉瓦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兔子。迪里翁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兔子。迪里翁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大象。迪浪天马雷马雷，这不是大象。迪浪天马雷马雷，这不是骆驼。迪阿蒙马雷马雷，这不是骆驼。迪阿蒙马雷马雷，这不是狗。迪 K 马雷马雷，这不是狗。迪 K 马雷马雷，这不是猪。迪帕马雷马雷，这不是猪。迪帕马雷马雷，马雷哇，不是吧？马雷哇，不是吧？这不是猫吧？迪西咪马雷哇，这不是猫吧？迪西咪马雷哇，这不是鸡吧？迪假对马雷哇，这不是鸡吧？迪假对马雷哇，这不是母鸡吧？迪假摸马雷哇，这不是母鸡吧？迪假摸马雷哇，这不是鸟吧？迪假马雷哇，这不是鸟吧？迪假马雷哇，这不是小鸟吧？迪吉乌马雷哇，这不是小鸟吧？迪吉乌马雷哇，这不是麻雀吧？迪康吉乌马雷哇，这不是麻雀吧？迪康吉乌马雷哇，这不是命命鸟吧？迪夹香香马雷哇，这不是命命鸟吧？迪夹香香马雷哇，这不是鹏吧？迪夹 Q 马雷哇，这不是鹏吧？迪夹 Q 马雷哇，这不是石骨雕吧？迪夹过啊马雷哇，这不是石骨雕吧？迪夹过啊马雷哇，这不是雕吧？迪夹啦马雷哇，这不是雕吧？迪夹啦马雷哇，这不是秃鹰吧？迪夹个马雷哇，这不是秃鹰吧？迪夹个马雷哇，这不是药鹰吧？迪差马雷哇，这不是药鹰吧？迪差马雷哇，这不是老鹰吧？迪冰鸠马雷哇，这不是老鹰吧？迪冰鸠马雷哇，这不是乌鸦吧？迪坡肉马雷哇，这不是乌鸦吧？
迪波肉马瑞瓦，这不是小乌鸦吧？迪卡大马瑞瓦，这不是小乌鸦吧？迪卡大马瑞瓦，马瑞萨，听说不是。马瑞萨，听说不是。迪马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孔雀。迪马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孔雀。迪库丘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杜鹃鸟。迪库丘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杜鹃鸟。迪昂巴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鹅。迪昂巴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鹅。迪冲冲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鹤。迪冲冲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鹤。迪昂咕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鸽子。迪昂咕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鸽子。迪丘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鸭子。迪丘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鸭子。迪乌巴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猫头鹰。迪乌巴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猫头鹰。迪杰杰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蝴蝶。迪杰杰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蝴蝶。迪叽叽冈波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蝙蝠。迪叽叽冈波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蝙蝠。迪长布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苍蝇。迪长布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苍蝇。迪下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盲蚊。迪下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盲蚊。迪本瓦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蚊虫。迪本瓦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蚊虫。迪长妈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蜜蜂。迪长妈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蜜蜂。迪杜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蚊子。迪杜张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蚊子。迪杜邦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蚊子。迪杜邦马瑞萨，听说这不是蚊子。不是叫做吗？马瑞谁给读给？不是叫做吗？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虫吗？迪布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虫吗？迪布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昆虫吗？迪布辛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昆虫吗？迪布辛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蜻蜓吗？迪布拉玛马尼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蜻蜓吗？迪布拉玛马尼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蝉吗？迪布紧紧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蝉吗？迪布紧紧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蜘蛛吗？迪东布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蜘蛛吗？迪东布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蚂蚁吗？迪卓玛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蚂蚁吗？迪卓玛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老鼠吗？迪叽叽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老鼠吗？迪叽叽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鱼吗？迪娘马瑞谁给读给？这不是叫做鱼吗？
迪냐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金鱼吗？迪추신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金鱼吗？迪추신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乌龟吗？迪류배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乌龟吗？迪류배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青蛙吗？迪벨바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青蛙吗？迪벨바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蝌蚪吗？迪벨종 말에 새끼두개，这不是叫做蝌蚪吗？迪벨종 말에 새끼두개。